也是跟生态有关。县府推动百万植树计划五年来成效卓越，接下来要推动的重点就是锁定县内自行车道，不但要有能遮阴的空间，也要营造出花香车道，打造出绿意盎然又各具特色的自然车道。春天是植树的好季节，各乡镇都大力推动植树活动，为减缓地球暖化尽一份心力。而县府在县长林聪贤上任五年来，致力推动百万植树的计划成效卓著，目前已经广植370几万株的树木。而接下来的推动重点，则是针对县内自行车道来推动植树工作，包括种植可遮阴的树木，让夏天骑乘更为凉爽舒适。另外也会遍植散发清新花香的树种，骑车迎面而来是阵阵的花香，心情也跟着轻松愉快。要百万植树，啊，经过五年，咱统计这五年内底，咱总共种了340几万丛的树啊，这是咱前阶段百万植树的这个目标。后边这四年，我们会继续来推动百万植树。但是阮即马推的，除了种树外，即马开始以农业处吼，啊加工商旅游处吼，啊加迄个工务文化局吼，甲单位吼，阮即马后一阶段要推的是宜兰县有168公里的这些自行车道，我们会结合每个公所，因为即马每一个公所吼，拢有迄个观光所嘛啊，观光的主办单位。种树啊，除了讲咱拄仔讲遐好处以外，咱希望讲种的树啊，咪能带来咱的观光效益。所以阮即马会分做春夏秋冬，春天会开花，这个自行车道我们会找一段拢会种起来。夏天还是讲迄个夏天，这个自行车道种的树啊内底，互伊去遐骑地位人啊，拢袂晒到日头。所以早起的爱睡吼，就来骑夏天哦，就来骑这一段哦，绝对是美白的自行车道。阮即马嘛咧规划讲，这个自行车道咧会芳的，骑地位骑过啊，骑5公里，哇，拢免嗅芳水。啊，包括讲晚上要推展的这夜间旅游跟夜间自行车道，包括这么真流行的夜跑，哦，我提白讲，即个会当甲咱这么的进球啊，即个功能会当结合。县府期望透过自行车道种植特定的树种，打造各具特色风情的自行车道，营造优质的生活空间，来促进自行车的运动风气。宜兰新闻记者施世民采访报道。